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6月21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一聊以以冲突相互发动新一轮军事打击。根据央视报道说，20日，伊朗和以色列互相发起新一轮军事打击。伊朗称以色列多个城市受到精准打击，以色列称打击了伊朗导弹相关设施。以色列称必须为对以长期战争做好准备。根据这个以色列时报报道，以军方初步统计，伊朗此轮攻击至少发射了25枚弹道导弹。以色列国防军总参谋长扎米发表声明称，以色列人必须为针对伊朗的长期战争做好准备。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表示，以色列特拉维夫、海法和贝尔谢巴等城市受到精准打击，显示出伊朗弹道导弹攻击能力正持续增强，也就是双方还是在互射啊。伊斯兰革命卫队6月20号发表声明称，真实承诺3第17阶段行动已对以色列全境展开，针对多个目标进行袭击，包括以色列的军事中心、国防工业设施、指挥控制中心和以色列军事行动的企业，以及内瓦迪姆、哈泽里姆2个以色列空军基地。声明表示，以色列中部特拉维夫、北部海法和南部的贝尔谢巴等城市被伊朗导弹精准命中，出现大范围火灾。而以色列军队过去12小时向伊朗投下了上百枚炸弹，包括重水厂、核反应设施和革命卫队设施。昨天是以空军轰炸最猛烈的一天，以色列共打击了伊朗、德黑兰、加兹温、阿瓦士、舍拉子、帕尔钦、马什哈德、纳坦兹以及阿克拉9个地区。由于以军掌握了制空权，所以以色列的战机就是尽情发挥，用这个精确制导炸弹，想炸哪儿炸哪儿。相比较伊朗发射的弹道导弹，它这个滑翔制导炸弹那价格那就相当低廉，成本很低。有媒体报道说，伊朗的德黑兰附近爆发了6.5级地震，很多人猜测是不是伊朗在进行核试爆。以色列军队刚刚袭击并摧毁了位于拉什特的价值5亿美元的伊朗碳纤维工厂，该工厂是伊朗导弹生产链的关键环节啊，这个对伊朗的导弹制造能力造成了打击。这个更重要的是，以色列空军还摧毁了位于伊斯法罕的大型沙赫德无人机制造厂，这个对乌克兰来说啊，也是一个重大利好。最新消息，这个伊朗总统称以色列必须无条件停止侵略。伊朗总统佩泽希奇扬今天，也就是6月20号，在社交媒体上发文称，伊朗始终寻求和平与安宁，但在当前的形势下，结束强加给伊朗战争的唯一方法是以色列无条件停止侵略，同时必须保证能够一劳永逸地结束以色列的冒险行径，否则伊朗对敌人的回应将更加严厉，让敌人感到后悔。这个还是说最狠的话，挨最毒的打的系列。虽然伊朗、以色列双方还在互射、互相轰炸，但是外交努力并没有停止。马克龙表示，欧洲3国指的是英法德将向伊朗提出新的建议，以遏制其核计划、弹道导弹研发以及对代理部队的支持，也就是什么抵抗之虎。据报道，旨在缓和紧张局势的高层会谈已在日内瓦启动。6月20号消息，据《华尔街日报》报道，在周五与伊朗外长会晤之前，欧洲高级官员们与美国一道要求德黑兰结束其铀浓缩计划。法国总统马克龙周五表示，绝对有必要优先考虑重返实质性谈判，其中包括迈向零浓缩的核问题、限制伊朗活动和能力的弹道问题，以及为破坏该地区稳定所有恐怖组织提供资金的问题。刚才咱们说了，一个是抵抗之虎，一个是弹道导弹的能力，一个是浓缩铀的能力。德国外交部长也发出了类似的呼吁，要求实现零浓缩铀。英国官员
最近几周也表示他们同意这一目标，也就是说，欧洲的英法德3个国家已经跟美国基本一致，就是支持限制伊朗的铀浓缩计划，但没有要求严格限制，就是不像美国那么更加明确。如果是零铀浓缩计划，那意味着伊朗仅有的一座民用核电站也得关闭。当地时间6月20号，伊朗外长阿拉格齐与德国外长、法国外长、英国外交大臣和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在瑞士日内瓦就伊朗核问题进行会谈。当天早些时候，伊朗外交部长阿拉格齐抵达日内瓦，并在人权理事会发表讲话。阿拉格齐谴责以色列无端袭击伊朗核设施，称其严重违反国际法，犯下严重的战争罪行。阿拉格齐表示，伊朗原本计划于6月15日就其核计划协议与美国会谈。本次在日内瓦期间，他将与英法德和欧盟就伊朗核问题举行会谈。伊朗的外长也很有意思，他在日内瓦他说在当天与英法德3国外长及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卡拉斯的会谈中，伊朗对这3个欧洲国家及欧盟未能谴责以色列的侵略行为表示严重关切，并强调伊朗将继续维护自身合法防御权。阿拉格齐还强调，如果以色列停止侵略行为并为其罪行承担责任，伊朗愿意考虑外交途径。此外，他欢迎并支持与欧洲3国和欧盟继续对话，并表示准备在不久的将来再次会面。这个嘴很硬，但是身体却很诚实。这个伊朗人很有意思，伊朗人这个做法也让很多伊朗的支持者，比如说胡一静老师，感到失望，大失所望。伊朗在这么关键的时候，他不去找俄罗斯。俄罗斯总统普京说了，说伊朗并没有向他们求救，没有向俄罗斯求助，这是普京自己说的。那伊朗也没有向他传统的老朋友另外一个印度求助，为什么？这不都是老铁吗？这胡一静老师这正能量现在又糊涂了。是这么关键的时候，伊朗被人炸得焦头烂额的时候，他不找他的老铁，不找他的老朋友印度和俄罗斯，反而去跟欧洲和欧盟套近乎。就套近乎，他撒娇，他说你英法德欧盟，你们居然没有谴责以色列，合适吗？我都被以色列炸成这样了，以色列是悍然侵略咱们，你们有没有价值观是非观？你们都不谴责他。我已经注意到了，你英法德这个欧盟，你没谴责以色列，你看看，你说这是撒娇还是什么意思？完了之后说我们以后还保持联系，不久的将来再次会晤。这个伊朗人这个走位太风骚，也有可能是被炸糊涂了。你要谈判，你找美国人谈。特朗普在那眼巴巴的说，等着你到白宫来谈判呢。伊朗人说我可不跟你美国人谈。我感觉这个伊朗他有点不拿村长当干部，跑去找欧洲有啥用？实际上不是，伊朗鬼得很，他并不是被以色列炸糊涂了，因为他知道如果找他的刚签完战略合作协议的盟友俄罗斯，那就是送肉上门，那也不知道要被俄罗斯敲诈勒索，要利用，要叫什么吃干榨净，要受双重伤害啊！那简直3重伤害，被以色列打了一顿，完了被美国教训一顿，达到美国目的得给美国让步，完了之后还得被俄罗斯盘剥一番。他要是找另外一个印度，那个印度也不管事，口号喊得响。伊朗知道这个时候谁能帮上忙，烧香拜佛许愿去哪儿？不能乱拜没有用，所以伊朗人想到了欧洲、欧盟、英法德。欧盟和英法德跟美国之间既关系非常亲近，某种程度上又是盟友，但是他们对中东问题的态度也有不一样的地方，也就是欧盟和英法德跟美国对伊朗的核问题，他们的看法并不完全一致，所以这个时候他找欧洲去谈判，实际上就是间接的、变相的在跟美国谈判，他自己又不好意思直接找美国，虽然被打成这样了，脸还是要的。所以伊朗说了，只要以色列停止侵略，我就准备跟美国人谈。
那以色列现在他没打算停止侵略，那对伊朗来说不能不谈，毕竟挨揍这个滋味不好受，所以他先找欧洲人谈，也无非就是让欧洲人给伊朗传个话。所以这个伊朗很有意思，现在抱着欧洲的大腿。伊以冲突归根结底追踪溯源，它的直接原因还不是俄罗斯在背后拱火浇油吗？指使的吗？所以你说伊朗人还能再次上当吗？他已经被这个俄罗斯利用了一回，当了一回工具。伊朗现在还有一点价值，所以普京还要继续利用。一旦伊朗没有了价值，这俄罗斯人还会管他吗？黎巴嫩真主党，这个加沙的哈马斯，叙利亚的这个阿萨德政府，胡塞武装，这个伊拉克什么什叶派民兵，这背后哪个不是伊朗的圣城旅伊斯兰革命卫队？背后谁在支持伊朗呢？那不就是俄罗斯吗？2022年2月24号，俄罗斯悍然入侵乌克兰。原本计划是1小时22分拿下闪电战，没想到打成了持久战，后来打成了防御战，就是过高的估计了自己的实力，导致俄罗斯陷入战争的泥塘，还得罪了这个西方国家，生意没得做。所以转移这个矛盾，为了转移视线，减轻俄罗斯的压力，所以普京是千方百计的拉周边国家下水。这个普京不仅拉印度下水，还拉朝鲜下水。拉朝鲜下水，本质上也是要拉印度下水，拉伊朗下水。结果伊朗也是高估自己，他就真下水了。他在背后指使哈马斯袭击以色列的音乐节，就是阿克萨洪水行动，结果一败涂地。中东扫黑办的主任呢，内塔尼亚胡打击完哈马斯，打击真主党，打击完真主党，结果叙利亚人家自己把巴沙尔政府给推翻了，变了天。所以以色列腾出手来收拾伊朗。这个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他对这个伊朗人民喊话，大家看视频。Over $30 billion supporting Assad and Syria. Today, after only 11 days of fighting, his regime collapsed into the dust. Your president spent billions supporting Hamas in Gaza. Today, their regime lies in ruins. Your president spent over $20 billion supporting Hezbollah in Lebanon. In a matter of weeks, most of Hezbollah's leaders, its rockets, and thousands of its terrorists went up in smoke. The money your oppressors stole from you literally went up in smoke. And all this came, as President Trump pointed out this week, because of Israel and its fighting success. I want to make clear. Israel wants peace. We want peace with all those who truly want peace with us. You know what this regime is truly terrified of? It's terrified of you, the people of Iran. And one day, I know that, one day this will change. One day Iran will be free. That is the future of Iran. That is the future of peace. And I have no doubt that we will realize that future together a lot sooner than people think. 伊朗全国断网，马斯克新列硬刚政府信息封锁。伊朗突然切断全国网络，官方称因以色列袭击需维稳，承诺局势稳定后恢复，但国际流量直接腰斩50%。街头民众怀疑政府意在封锁网络传播的抗议视频。凌晨2点，马斯克宣布星链在伊朗启动，用卫星突破地面网络封锁，这已非伊朗首次断网。2022年抗议期间，全国流量就骤降至30%。监测显示，德黑兰节点瘫痪，国际访问量从 BAS 暴跌至 BAS， 民众被迫翻出收音机，波及即在残留 WiFi 角落传递消息。X 上爆料称，部分地区已秘密分发星链终端，但信号时断时续，如楼道跑酷，信息站愈演愈烈。民众在路灯下围着老旧路由器等待信号，戏称被逼回2G 时代。这场封锁与反封锁的博弈仍在继续，就像夜巷里的猫叫。Your oppressors spent over $30 billion. 这个伊朗的 GDP 在多少啊？人均 GDP 在多少啊？遭到了美西方的制裁，老百姓是活的是水深火热啊。结果他还能搞300亿美金去搞什么抵抗之湖，去结仇，这个比印度还要惨。印度好歹花钱，那好歹是收买，生意不在人情在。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理解这个，接受这个观点？那印度到处花钱，那好歹是交个朋友。你这伊朗在外面花钱，这300亿是结仇，输出革命，到处跟人捣乱，你不是有病吗？这个伊朗的革命卫队就是伊斯兰革命卫队，可以说他是把持着伊朗的
重要的经济部门、经济命脉，所有的但凡有点油水的业务，都是由伊朗革命卫队插足。你比如说，伊朗的革命卫队是伊朗国内最大的房地产开发公司、最大的建筑公司、最大的电信服务商。更重要的，伊斯兰革命卫队还是伊朗最大的走私集团，是官办走私集团，对吧？奉旨走私。大家都知道，这个穆斯林是禁酒的，不能喝酒。那伊朗它是什叶派穆斯林国家，那也是严禁酒精的。被霍梅尼称赞为革命卫队在宗教上最虔诚、最自立，也是神的军队。但是如今的伊朗的叫伊斯兰革命卫队，却是伊朗走私烈酒最大的供应商。伊朗的伊斯兰革命卫队刚开始成立的时候，那也是朝气蓬勃的，也体现了它一定的先进性和它的虔诚、纯洁。它成立之初注重对兵员的筛选，专门挑又红又专。什么叫又红又专？革命卫队只招募那些出身伊朗农村、获得当地宗教人士认可的贫穷的未婚的18到26岁波斯青年。你要想加入伊斯兰革命卫队，你得有大队的支书的介绍信，就是当地宗教人士推荐信，不是你地主富农，你们家地主崽子也能混进这个伊斯兰革命卫队，那是不可能的。所以伊斯兰革命卫队刚开始，他的士兵的虽然单兵素质不咋地，但是他思想绝对是纯洁、虔诚，不怕牺牲。伊斯兰革命卫队它的高光时刻实际上是在两伊战争，也就是伊朗跟伊拉克打仗，伊朗的政府军一败涂地，结果由革命卫队因为思想比较纯洁，不怕牺牲，敢玩命，所以说啊，他的战绩比这个政府军、比国防军要好，也就是打出来的，所以他逐渐成为了备受信任的武装力量。但是这个叫什么屠龙少年终成恶龙，这个故事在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这儿，对吧？再次上演。经过几十年的纵容，伊朗革命卫队已经不仅仅是一支武装力量，还是伊朗最大的财团。革命卫队合作基金会目前已经是伊朗最大的社会住房承包商之一，也就是最大的房企、最大的建筑企业。伊斯兰革命卫队逐渐演变为伊朗人民头上的一个叫毒瘤。伊朗的石油走私、酒精走私、各种走私全部由革命卫队把持。这个还不算，关键是伊朗的电信领域也是由革命卫队把持。革命卫队有个好处，说他竞争不过别人的时候，比如说外资，伊朗也有外资啊，他的外资是土耳其，还有法国。你比如说石油开发、油气开发，法国人是有一腿的。比如电信，那是土耳其人，土耳其电信在伊朗也投资。革命卫队把持的电信竞争不过土耳其电信，他就跟黄俄一样，他就煽动什么民族情绪，把外资赶走。你这黄俄动不动不就是把外资赶走吗？都一样，伊朗也这么干。伊斯兰革命卫队就煽动，好，把外资，你比如土耳其赶走了，把大国的菊花厂也赶走了。大家知道大国的菊花厂专门到处搞5G，你看看他在伊朗有没有5G，赶走了。虽然央视报道伊朗对以色列的报复、弹道导弹的袭击，好像以色列损失惨重，以色列马上扛不住了，就要投降了，就要下跪求饶。但是从以色列那边呢，这很多自媒体博主反映好像没那么厉害，说在以色列做生意的反馈说那以色列客户对生活影响并不是很大，该上班上班，该玩就玩。这次战争，以色列连防空禁足令、夜间灯火管制都没有采用。你什么意思啊？按理来说，因为伊朗人要放导弹，所以到了晚上应该灯火管制，一片漆黑。其实乌克兰就是这样的，乌克兰什么基辅还有奥德萨经常不是灯火管制吗？那就是意味着俄罗斯的导弹要来了。人以色列都没有搞灯火管制，仅仅在空袭来临前发布空袭警报，大家用10到15分钟进入各自楼下的人防设施。这为什么会这样？实际上比较简单，因为伊朗离以色列毕竟还太远，2000公里，这中间还隔着好几个国家，这好几个国家里面都有西方的军事基地。也就是说，从伊朗发射的弹道导弹，你刚发射就被人家探测到了，
完了就一路跟踪，一路监视，想办法把你打掉。一路上过5关斩6将，即便还有少数的没有被打掉的，飞到了以色列，人家也知道你的落点在哪儿，他都算出来了。所以提前几分钟告诉大家，大家就躲到这个防空洞里就完了。那伊朗人的导弹其实个小透明，所以这个一位在以色列的中国博主发视频说国内说以色列导弹满天飞的新闻都是夸大其词，他等了5个小时都没有等到伊朗的导弹。大家看视频。现在是以色列时间的6月19号的凌晨20分，我刚刚从地下室上来，因为刚刚拉了一次警报。然后目前听说的情况是有一个弹壳掉到耶路撒冷了，因为我好累，不想去研究这个了。然后我今天发这个视频呢，是因为什么？我刚躺下准备睡觉，我睡前喜欢刷刷手机，听着睡，你知道吗？然后我一刷一个，就是那种放着恐怖的风音啊，伊朗向以色列那个发射了洲际导弹，怎么样？这次肯定有大动作，怎么样？就是一刷一个，一刷一个，一刷一个。那个其实这个就是这些视频，这些博主发的视频，我在好像是10点多的时候，就有好多小伙伴们推荐给我说你那儿怎么样啊？有没有出事啊？怎么样？我跟他们说没有。然后现在已经过了2个多小时了，3个多小时了，反正因为他们10点多推荐给我的，到底那时候那个视频是什么时候拍的我就不知道了。好像是他们有一个视频上面写着是中国时间是那个0点38分发的，到现在的话差不多快5个小时了。你说5个小时了，人家洲际导弹还没到这儿吗？我觉得就是有些博主没有必要，就是说为了流量去夸大其词，搞得人心惶惶的。我们也不是说哎呀不希望伊朗打以色列，或者是以色列打伊朗，知道吗？我就是说，就是咱们实事求是，该怎么样就怎么样，不要说结果没出来就在那儿就是蛊惑人心，搞得好多，我刷了10几个视频都是这样的，说发射了洲际导弹怎么样的。刚刚凤凰网已经辟过一次谣了，然后又说哎呀凤凰网辟完谣以后这次是真的怎么样。目前为止我这边还是一切正常的，就是此次视频的目的就是希望国内的博主不要去夸大其谈，然后不要去搞得人心惶惶的。视频最主要的是要实事求是。我们不能否认伊朗的导弹击中了以色列的很多这个大楼，但是它造成的损失都是有限的，对以色列人的信心的打击也是有限。所以说指望着伊朗放导弹说把以色列人打趴下，以色列人跪下，这个可能性太低了。这个纯粹是高估了伊朗弹道导弹的威力和打击效果。我们再看看这个俄罗斯人怎么表态的。今天有媒体说俄方发出最强硬表态。据英国天空新闻6月20日报道，克里姆林宫发言人、俄罗斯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在接受天空新闻采访时罕见表示，如果伊朗最高领袖遭到刺杀，俄罗斯将放出非常负面的反应。佩斯科夫表示，伊朗政权更迭是不可接受的，而暗杀伊朗最高领袖将打开潘多拉魔盒。这个怎么理解？首先，第一个，因为俄罗斯现在正在跟乌克兰打仗，所以暗杀对方的领袖这种事绝对不能发生，先河不能开。一旦以色列你要对这个哈梅内伊实行斩首，这还了得？那乌克兰人学了去了，或者乌克兰人再把德国的金牛座搞到手，那你说让俄罗斯的这些5夫1娃还怎么入睡？鱼子酱都吃不好了，没心情吃，所以这个是坚决不容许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这个相当于给哈梅内伊拱火浇油，给他打气。我撑你，以色列不敢斩首，你就可着劲的去跟以色列对着干，千万不要怂，不就这意思吗？这就是拱火浇油。就是俄罗斯人说非常负面的反应，他的负面反应是什么？俄罗斯人的负面反应也顶多像乌克兰多扔几颗导弹，也就这个了。他还能干啥？他敢对以色列下手还是怎么着？如果哈梅内伊遇刺，
俄罗斯反应将非常负面。我想不到这个俄罗斯的负面反应是什么，顶多就是说尿不湿不换了，摆烂，这就是负面反应，影响大国的尿不湿销量，这就是最大的利空。这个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说，关于除掉哈梅内伊的所有选择都在考虑之中，但最好不要在媒体上讨论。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